各位亲爱的朋友，早上好啊！我是子瑜，那特别开心看到这么多朋友来参加咱们那个中华台北临时政府的黑客松，那热烈欢迎欢迎！那也给正在看直播视频的朋友问候一下，那等一下我们会有抖内的讯息，那再帮我们抖内一下，谢谢。好，那那个 ，for our delegate who don't speak in Mandarin, you may scan this QR code for downloading the app or for the subtitle in English. It's a bit not exactly correct, but it may help. Yeah. Okay. 好，那我们有机会不正常。对，那我们欢迎大家来到日历米的黑客松哦。那有些第一次来的朋友看到黑客松这三个字，可能会有一点点的紧张哦。不过就是不用担心，那个日历米的黑客松呢，我们没有比赛哦，我们没有奖金，也没有小队伍，而且我们不会结束。就是如果今天真的做不完的话，那我们就到一个段落，然后我们在傍晚的时候做一个。跟大家说我们今天做了什么样的东西，那我们下一次的黑客松可以再见，或者是大家回去之后如果觉得哦这个必须快点完成的话也可以回家去做，我们是没有固定的时间限制跟这些评审啊评分这些东西的。对，然后这个是 UD Talk， 那是给外国朋友，他们可以像左边我们的字母对就会出现，这个是由Kofu Japan 的青木先生赞助。对，然后这个是我们今天的一整个流程哦。首先我们会有三分钟的提案简报，那大家等一下可以打开我们的共笔，上面会有目前我们已经提案的内容哦。然后再来是我们大概到提案结束之后，我们会要大家一起做个自我介绍。那自我介绍之后，我们就是开始吃东西的时间了。吃完东西之后，那大家就可以分组开始开工了。那我们大概下午在3点的时候会有一场，就是一人8分钟的短讲哦，也是开放登记，不过目前已经全部都是登记满的状态。然后到5点的时候，那会希望大家能够不管我们今天做了多少，或者是不管。这个题目是你今天才做的还是之前就做的，那都欢迎我们就是登记上来做一个成果的一个发表、哦、让大家知道说你在做什么事情。对，那我们今天就是新手教学嘛，那我们就有好几个任务，那第一个任务就是消弭数位落差。请大家就是这是 WiFi 的教学哦，大家如果打开电脑的话连上我们的 ASGuest，那它是中研院的网路，那我们的手机的 ID， 手机可以借由 iTaiwan 的那个账号登录哦，就是直接打你的手机，然后 @ITW， 然后密码就跟你平常就是在外面用那个 iTaiwan 是一样的，或者是你也可以申请一个新的账号，这个 apply for get account， 然后你就会得到一个新的账号，然后要记得去你的 email 收信哦，不然它可能。大概半小时左右会跳掉了，那有可能会跳到这样子的画面，就是你的浏览器觉得中研院很可疑，他觉得不是很安全哦，那你们就相信他吧，就是按如果是 Windows 就可以按这边继续前往，那如果是 Mac 的话也是按那个继续这样子，那有其他问题的话，那欢迎到前面就是找工程师的朋友协助。对，然后找到共笔是我们第二个任务。对，然后大家请到，大家连上网路了吗？好，没关系，反正请打 hack.g0v.tw 这个网址哦，那就会到我们这次蜂蜜柠檬黑客松的页面，那点击那个本期共笔，就会来到这个 hack folder。所谓的 Hackboard 呢，它其实就只是一个整理，就是各个连接的一个工具哦。那所以左边这边我们可以看到有各式各样的教学啊、新手啊，然后还有我们的那个提案，这是最重要的提案。那点开之后就看到一个 Google Spreadsheet 了，那这个大家应该都很熟悉了。所以这是我们我那时候放的时候的那个提案这样子。
然后大家可以先看看今天我有什么样的提案是你可能会非常有兴趣的。对，那如果你要提案的话，怎么样的提案才适合呢？那第一个是你会就是一个开源的，就是要大家都可以参与，大家都可以使用，然后开放授权，即使你不是完全可以开放，你也要告诉大家说，如果你要用这个东西的话，那你例如说写他贡献者的名字啊，或者是你不能修改啊什么，你的授权的范围到底是哪里哦，才能让别人决定说还有不要参与这样子的一个专案。对，然后当然是行动主义呢，就是你想做什么就做吧，就是不用问大家哦，我也不是说哎你快去做，我需要有人帮我做什么，而是说我想做什么，那谁要不要跟我一起来这样子。对，然后公平精神就是我们希望是一个解决社会议题或者是公共利益的一个宗旨哦。对，然后再来还有一个很重要，大家已经很久没有填的东西。等一下的各位坑主、各位提案人，然后请在提案完之后，记得写一下刚刚那个同一个 spreadsheet 哦，下面有一个各专案位置图。请告诉大家说，你们等一下可能会聚集在哪个场地的角落、哦。那所以大家之后我们因为在11点大家就会分散四处的游荡，然后等到你终于想要去看看我的坑的时候，发现那个人已经消失了。所以请坑主一定要记得写一下这个，不然等一下大家又不知道你在哪里。对，然后如果你想要看看之前的提案，因为可能之前你的提案你有兴趣，但是那个人没来，那你可以看看我们之前的提案了，就是回到刚刚那个网页的左上方有一个过往活动，然后这边你可以看之前的人的提案。那如果就算提案人没来，他上面可能会有就是他的联络方式，或者他们的 GitHub 啊，或者怎么样去做写作的一些方式，那大家再稍微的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对，然后在第三个任务，这个是昨天晚上的哈拉松哦，有人问说，在大松要怎么交到朋友呢？对，就是在这边回应一下，就是第一个是你可以在外面，我们有就是技能小贴纸哦，所以现在大家应该手上都有一些关于自己的技能的贴纸，然后或者是你不知道拿什么，也可以拿这个 Go 的贴纸哦。对，然后。对，那你可以就是借由贴纸去了解别人大概都在做什么，或者是借由我们等一下的自我介绍。那如果你听到一些你比较觉得好像很有兴趣的关键字，那你就看一下那个人的脸哦，记得一下。对，然后再来就是施展有礼貌的乱入之术，就是如果你看，例如说你看到有一群人围在一起聊一些你好像很有兴趣的话题，你就。稍微你们在说什么之类，对，就是欢迎提问，欢迎大家搭讪。这个空间呢，我们希望就是在没有就是骚扰的状况下，就是大家都是正常人的好好的提问搭讪这样。对，然后再来如果说你不好意思的话，那你就瞄准坑主，就是等一下提案人，我们称为坑主，还有距离大使，就是有这个熊熊贴纸的人，或者是黄背心的导护。哥哥，对，然后就是去找他们，他们会一定会愿意非常亲切的带你，就是到他们自己的坑，或者是到别人的坑里去，对。然后再来就是社群讨论事情的方法，当然就是很欢迎大家搭讪啊、乱入啊，但是我们就是绝对不能容忍任何形式的骚扰哦。那就是包括对于性别啊、性倾向这些，那我们的 code of conduct 就麻烦大家再稍微看一下。那有个就是原则，我自己的原则啦，就是 be excellent to each other， 就是这样。然后再来第四个任务，就是从锋芒记录开始。就是大家如果第一次来，就很会陷入这个状态，就是我到底现在应该干嘛？我可以做什么？我会什么？对，那大家不用担心哦，因为其实这样像这次开源的跟去中心化的一个社群，最重要的就是有记录是非常重要的事情，我们非常重视，就是在。因为不管是你讨论的过程，或者是你的今天做了什么的东西，我们都很希望大家都把记录下来。所以下之后接手这个坑的人，他才能了解说之前发生过什么事情哦。那所以这是我们常常使用的共笔的一个工具，叫 HackPad。对，然后大家可以就是它其实跟Google Doc 很像哦。那大家进去之后就直接点，然后就可以开始写了。对，然后
如果不知道做什么的话，就是到你有兴趣的坑，然后说，哎，坑主我可以帮忙记录，然后坑主可能就会开一个这样子的东西给你写，或者大家想要用 Google Doc 也是没有关系的，嗯，然后这个是 HackMD， 然后是因为其实那个 HackPay 已经不在，就是它官方已经不在维护了啦，现在 HackPay 的那个领养的爸爸是那个 Ronnie。对，然后所以大家现在也可以改用 HackMD 哦，不过因为它是用那个 Markdown 语法写的哦，就是你在左边这边写，右边就会出现这样子。对，然后这个大家可以再请洽坑主。对，然后例如说像之前那个补优码的那个我们做的协作平台啊，它就是用这样子的方式，所以只要点右上角，然后。就是只要你会打字，其实大家都能够有做一些贡献，就是不用担心说，我不会啊，我不弄啊，我不会写 code 啊，我出一张嘴这样子。对，好，那再来就是键盘参与之术，就是大家如果回去之后也可以键盘参与，或者是你会觉得很害羞，你可以坐在你现在位置上面，然后就是直接键盘参与。然后一个是我们 Facebook 有后勤中心跟哈拉区，就大家现在可以加入这些群组哦。然后再来就是我们这里有一个 Slack 的频道。然后就直接从这边点上去，然后自己加入自己吧。对，然后再来是我们本集的对，然后这最重要的新手任务就是，就算你今天什么都没做，最重要就是吃东西，记得要把蜂蜜柠檬喝完。对，然后但是这个地方是禁止饮食的，所以大家如果要吃东西的话，记得到外面去哦。对，然后再来最后一个就是你就是没有人啦。那希望不要问为什么没有人做这个，先生就是没有人，那其实就是 GMV 我们一个很核心的一个概念。对，那像今天的话，我们其实也是没有工作人员的，就是大家其实都是工作人员，就是所以，例如说等一下看到一些垃圾还是什么，大家都可以帮忙，就是收东西哦，就是或者你想要做这个新手简报啊，也欢迎大家报名下一次的新手简报。对，就是没有什么事情是你不能做的。那我们在刚刚这个 Slack 上面有一个叫做 Johnson 的频道哦，那他们那边会就是比如说征集说下午谁顾门口啊，还是什么什么，如果大家有兴趣帮忙的话，就是都欢迎来参与。对，然后这边是我翻出来的临时政府宣言，那我觉得这还蛮重要，那希望就是第一次来的朋友都能够稍微了解一下，就是第一个是这边其实不是只有工程师啊，就是大家都可以加入，那我们希望能够有更多不同背景的人就是加入这样子的一个社区，然后我们支持自己言论自由，资讯的开放，然后自主参与，成果开放，很欢乐，也想改变现状，去都想花时间流动民主哦。就是我们没有负责人，没有代言人，就是没有谁代表谁的这样子的问题。然后有什么事情的话，我们可能就是在公开的地方问大家，那大家就是给一些意见这样子。对，那如果你想要看到特定的专案加速的进行，那你可以去，比如说当坑主，或者你也可以就是去赞助他。对，那我们其实就是你哦，那欢迎大家多多聊聊。然后来这边就是要挖坑填退坑填坑，就是挖坑就是想一个就是一个专案抢专案，然后退坑就是把人家丢进那个专案里面，这就是为什么就是文件这么重要的原因，因为如果你把所有的说明书都写好的话呢，你就可以达到自动驾驶坑的一个厉害的境界，就是你把所有说明都写好之后，你就说好，我都放在这里了，然后可能就会有人佛心来的，就是把这样子的一个专案完成了。那因为你只是想要就是完成这件事情嘛，然后所以就一个人把宿舍很辛苦的。如果你把东西都开放出来，而且欢迎大家来参加的话，你就可以分身乏术了，那就非常快，就是你就可以解决了。对，好，那既然来大松，就要忘自己，一切为众生，无我莫怀疑。然后蜂蜜柠檬208，然后祝大家 Happy Hacking， 然后工商时间拍完。对不起，12月16号，然后有那个影片回顾马拉松，欢迎大家报名。然后工商时间 Part 2，那就是这些蜂蜜柠檬到底是谁提供的呢？就是大家可以借由这个抖内的页面哦，按认养大松，对，然后这些都是我们大松抖内的，谢谢天，谢谢地，然后感谢蜂蜜柠檬跟没有人，好，谢谢大家。